学士班，然后也毕业于日本筑波大学硕士班。这次我们在文道银行展出，然后有包括我自己的作品呢，是有书法的部分和水墨的部分。那书法的部分我们分成两种，一边是我们中国字汉字，那一边是日文字，那是假名的部分。那首先呢，我的书法和水墨都有一个共同的特色，就是我有大量的留白。那这个留白呢，我觉得也是整个画面的空间设计感，那个气的流通。那所以不止文字本身它是一个画面，那留白的背景空气中也是有一个构图上的安排。那希望说借由这个大量的留白，让观者可以感受到看这件作品的时候是比较轻松的，不会很拥挤，然后很压迫。那也是我们这次墨彩的主轴，希望大家慢下来，静下心来看一下我们的作品。大家好，我是陈庆茂，这是跟张之涵在文道银行共同展出，然后我的创作媒材主要是使用胶彩为我的主要创作媒材，创作的概念是比较接近试着用画笔去捕捉让我所感动的画面，包括人事物风景或鸟类。然后我的创作主要使用胶彩里面的岩绘具为我主要的使用的材料，而岩绘具就是我们所谓大自然里面的矿物类的材质，所以你在观赏我的作品的时候会发现有许多的结晶，那种闪亮闪亮的质感，而这也是为什么我使用胶彩为我创作的主要媒材，因为我被这种质感非常的着迷。我是张之涵，欢迎大家六月七月到文道银行来看我们的展出哦，等你们哦。